今天我们吃抄手。这是我自个儿包的。还有我们农家风味手工木瓜丝，你今天是19.9两瓶，就是配料干净，熟到放冰箱保鲜。它是属于梗揪脆的那种，晒的农家晒的嘛，晒的就比较干。这个木瓜丝啊，由于它是农家晒的，它就是比较干，比较梗揪。如果姐妹们牙口不是太好的，就不要去拍。配料干净，夏天拿来下粥、下面条、下米饭都不错。拜拜。